趁妈妈没来，今天烤鸡留给爸爸吃。哦。儿子，这是又想套路我。爸爸妈妈吃饭了。来了。爸爸，你吃大份的，妈妈，你吃小份的。我吃这个。来，儿子，咱们先吃猕猴桃。这么多鸡蛋，还让我吃大份的。儿子的好心，他当成驴肝肺，等下有他后悔的。真香啊，太好吃了。太香了，那吃。你别笑。哎，完犊子了，又选错了。哎呀，香吧？嗯。哎呦我的妈！自作聪明。吃饭呀、啊？来了来了。来选一个吧。我选这个。啊！你哪来的？你今天呢？又干事儿！你现在吃我给抢你了。哎，是，那你赶紧的。我吃一个。你做梦呢？走着瞧吧。这辣酱拌面条绝绝子，今天我可算是扳回一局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有。哼，放这儿一块吃，天天惯你。没有了，再拿一块儿。不够你吃啊！快点！打开呀！自己没手啊！快点！我看你是有点蹬鼻子上脸了。嗯，真香。吃辣酱拌面条，真不辣呀！你也不看是谁买的，看你也要吃饱了吧？吃差不多了吧？你吃啥？吃空气呀、啊？我知道我鸡蛋就是你吃的，你别高兴太早了。怎么还有烧鸡呀、啊？对。
来，老公，今天我吃一盘，你吃四盘。等一下，还有吗？不抢。你觉得可能吗？我从未见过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还是给媳妇留点吧。就给我这么几个。老公每次吃饭怎么都这样呢？少吃点吧，都那么胖了。天天的能气死人。一会得想个办法揍他。真香，哎呀！你别笑，这就对了。今天就不套路老公了，鸡腿一人一个。这俩鸡腿今天都是我的了。鸡蛋也一人一半。老公太贪心了，一人一半，你既然不知好歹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来，今天咱们吃酸辣粉。好。然后这鸡蛋咱们分。鸡蛋你喜欢，你吃你吃。不吃。你吃你吃。鸡蛋有什么好吃的？我还要留点肚子吃大鸡腿。这酸辣粉酸酸辣辣真过瘾。嗯，真香。
看这酸辣粉太过瘾了。媳妇儿，家里还有酸辣粉吗？有啊，咋了？一会儿我带两口去单位吃。去单位吃啊？对。放心拿吧，我囤了好多，现在有活动呢。我吃饱了，这西瓜我不吃了，你吃吧。你别管了，一会儿我收拾。你慢慢吃。去吧，去吧。这回终于轮到我了吧？哎呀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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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完了完了完了